今天算客氣的。他打我很像老兵哎。一起來看看阿鵬的睡姿。哎。是晚上9點半，我們請阿鵬的室友找他出去買東西，偷偷潛入他的房間來架設攝影機。今天就讓我們來看看睡覺時阿鵬是長什麼樣子。好，我們現在呢即時轉播就是阿鵬的閨房實況哦，我們等一下來看一下他到底睡相是什麼樣子。好啊，找他去就等於沒有 feel 了。对对对，他要講要演。他回家。好手機。現在看起來是相當居家的狀況。她在家裡的打扮看起来很宅哎，就是那種小宅女、傻大姐。你不講，你光看這個片段，你以為就是一般大學生的宿舍監視器。哎，她脫下眼鏡了，她想幹嘛？她進廁所，要去廁所上廁所。是水聲吧？我剛剛聽到这是水聲吧？她去洗澡了。不要再演了，假開心。他比較期待到台劇裡有的，好辛苦。好比呢，主持套路不了跟誰學的。對啊，假嗨。哎，好慘啊！他學到歪了。你教他怎麼演色胚呢？他怎麼演？為了這個薪水，辛苦，對他來講可能是一個反串秀。對。你看。有没有被聽到？因為他在浴室有一點距離，所以。还有自己全身可能是抹那個乳霜之類的乳液，這畫面不行啊，這播出去不行啊。他應該準備要睡了，他要睡了。哦，躺下來。他腿在幹嘛？這什麼姿勢？原來他睡覺是這個樣子的。猜對。今天算客氣的。他打我很像老兵哎。阿鵬會打呼，我們攝影機離床這麼遠，他可以錄得這麼清楚。好，現在確認他已經睡着了。我呢，等一下就要去突擊他，但是我們突擊呢，我就要用他最愛的東西，我去換個妝，換他最愛的模樣，來去叫他起床吧。他現在看到我一定會覺得很熟悉。走，我們來去找阿鵬了。哎，豪平這樣反而比較自在，看起來比較沒那麼討厭，這個表現更優異了。對，原來他的問題就是臉要遮起來。你看打呼哎，好可愛哦。哎呦，這個。这是有新的，你不觉得吗？用你最喜歡的東西。連歌曲都是跟魚有關，超有新的。我是最愛的魚。一拳过去。哎呦，有性感到，有性感到。我是大白鲨。他不認識我，我現在不要擔心，我拿下口罩，他還是不認識我。對。不是黃豪平。他來我家。不是，我們已經溝通好了，我們有取得你們家的備份鑰匙，來直接你的素顏。哪有人這樣的？我們看一下，没事吧？把棉被拿下來，棉被拿下來。
哎，真的很可以。怎么？我看起来很哦，睡呢？哎，因为他五官是立体，睡哦。是啊。不是啊，我今天是穿这個鯊魚裝，為了要給你一點驚喜啊。所以你剛剛就一直就是。我剛剛就是一直在偷看你們，你沒有發現嗎？這邊都有，上面還有我們裝的，上面有一個燈泡拿下來是，那這個已經變成是攝影機。不要去推，哎，它已經是攝影機的狀態。我覺得說阿鵬除了說，你看他頭髮非常的柔順，然後他素顏的狀況下，我覺得你的眼睛好勾，很勾人的感覺，很勾人，很勾人。就是你有看清楚嗎？算有 feel 的。对，然後你看要陪伴着睡一輩子的人，是不是很重要？沒錯，對不對？已經變成是沒事啊，對鏡頭比個耶哈啊，我們就繼續讓你睡覺。感謝阿鵬的素顏演出，讓我們再欣賞一次他的睡相。3、2、1。平常是因為比較累是吧，還是怎麼樣？你一直都會打呼啊？沒，就是我還會磨牙，可是剛好那天沒磨牙，幸好。哎，誰告訴你會磨牙？他室友啊，哦對對，而且我就是會把他踹下床的那種，哎呦，沒有在客氣。好，來，我們一起來看看，請站到中央位置來啊！這個是幻想還是幻想破滅呢？3、2、1，衝出來！衝出來嘍！哎呦，破滅！就因為人家打呼嗎？不是打呼沒關係，因為女生打呼一般就像貓那樣，是啊，對，然後還有點可愛。你這是小豪邁呀啦，有嗎？也打呼應該是老歐啊，這種。可是這個面相是可愛的，其實是可以接受的。可是如果是瑪利亞，我就直接把它悶死了。還是看人，謝謝，對不對？面相。哎，還不錯哦哈，那就破滅去吧，好吧？來，不好意思，睡相破滅。好，回。